原标题沈梦辰回应卖二手假货质疑，我没那么缺德。前段时间沈梦辰因为闲鱼被骗钱，突然被曝光了自己的闲鱼号，本来只是私下很低调的卖一些自己闲置的物品，这下知道的人多了，沈梦辰也就开始大胆的在上面开始卖货。从沈梦辰在闲鱼上更新东西的频率来看，他确实是一个喜欢买东西也是一个喜新厌旧的人呐、啊。能够在闲鱼上卖掉自己的闲置，对于沈梦辰来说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但是最近沈梦辰却陷入了卖假货的风波当中。原本大家都是看沈梦辰是明星的职业，能够卖出的闲置肯定都是真货，所以他的很多物品在一上新的时候就被大家给抢空了，几乎是没有人出来质疑过沈梦辰东西真假这个问题的。沈梦辰也因为这种接地气的性格拉了不少的好感。最近沈梦辰在闲鱼上挂了一件羽绒服，还拍了不少衣服的细节图给大家看，很快这件衣服就被人买下了。但是不少人在看到衣服的细节图片的时候，都还是在评论之中质疑衣服是不是高仿的。从沈梦辰放出的照片来看，很多人质疑的点都在衣服上的标签走线不工整，很多地方都有线头，洗标也模糊不清。不少人评论这和正品放在一起比较，一眼就能看出来是一件假货。这件羽绒服沈梦辰的定的价格是6200块钱，买家出于信任也就买下了，但是衣服本来就不便宜，还被认出是一件假货。很多人都表示，原本沈梦辰卖闲置这件事情挺拉好感的，现在卖假货直接将自己的好感给败没了。就在大家讨论沈梦辰卖假货的时候，这件6000多衣服的链接也突然被删除，这让不少人更加相信沈梦辰这次是在卖假货。看到大家议论纷纷，沈梦辰也在第一时间站出来解释，他表示自己不知道为什么这件衣服的链接会突然消失，衣服也是自己从代购手里买来的。沈梦辰还表示希望买家将衣服寄回来，让自己拿到专柜去验货，给大家还原一个真相。其实对于沈梦辰来说，他完全没有必要去卖假货，自己是明星，本来赚的钱就多，卖闲置也是不让东西浪费给买家的，这些价格也都是非常良心的。所以这一次沈梦辰卖假货事件肯定是中间有什么差错，可能代购卖给沈梦辰的时候就是一件假货，他自己没看出来，也有可能是网友们通过图片认错了。你觉得呢？本文作者原创，禁止转载文。兔兔哥